大家好，我是夏布姐姐。小朋友，你有没有过这种经验？晚上看完有点可怕的故事，房间里只要传来一点声音，就觉得好像有什么东西躲在旁边。明明只是窗外的树枝碰到玻璃，你却越听越紧张。明明只是家人在走动，你却以为有人偷偷走进了家里。当我们心里很害怕的时候，普通的声音也可能被想成危险的声音。今天要说的成语就和这种紧张的心情有关。今天夏布姐姐要说的成语是风声鹤唳。今天我们要听的成语故事叫做风声鹤唳。风声就是风吹过树叶的声音，鹤唳是很长的叫声。风声鹤唳合起来是形容一个人太害怕了，听到一点声音就以为危险已经来到身边。这个成语和古代一场河边的战争有关。很久以前，前秦的军队和东晋的军队在一条大河附近交战。战斗开始时，前秦的军队很多，看起来气势很大。可是战况改变得很快，他们没有取胜，只好赶快往后撤退。士兵们又累又慌，大家只想快点离开战场，根本没有心情仔细看清楚周围到底发生了什么事。撤退的路上，风吹过一大片草地，发出沙沙沙沙的声音。不远的水边传来长长的叫声。有一个士兵听见风声，立刻紧张地说：“你们听，后面是不是有追兵？他们快追上来了。”另一个士兵听见那种长长的叫声，也害怕的脸色发白。那不是追兵的声音吗？大家快跑，不能停下来。其实后面没有突然出现的军队，只有风吹过草地，还有长长的叫声从水边传来。可是士兵们刚刚打了败仗，心里又害怕又紧张，根本没有想到那可能只是自然的声音。他们一听见风声，就以为敌人追来了；一听见那种叫声，就以为追兵正在靠近。大家你推我，我拉你，慌慌张张地往前逃，连回头看一次都不敢。后来人们就用风声鹤唳这4个字形容一个人受过惊吓以后变得非常紧张，听到一点动静就以为有危险。这个成语提醒我们，害怕的时候感觉可能会把小事情放得很大，先停下来看清楚，才能知道那究竟是危险还是普通的声音。有一天，雨刚停，小布和小兵在家门口整理刚被风吹乱的玩具。小兵，你有没有听到？那边一直有沙沙的声音，好像有人躲在树后面。小布越说越小声，还把手上的玩具箱抱得紧紧的。先别急，我们一起看清楚声音是从哪里传来的。小兵慢慢走到树旁边，扒开几片叶子一看，原来是一个被风吹动的小风铃。你看，是风把风铃吹得摇来摇去，不是有人躲在后面。原来这是风铃啊！我刚刚太紧张了，差点把风声当成坏人来了。小兵点点头说，遇到不确定的声音，可以先深呼吸，再用眼睛和耳朵找一找，不要只靠害怕的想象做决定。从此以后，他会先查清来源，再决定要不要担心。这就是风声鹤唳带给我们的提醒。惊慌的时候，别让想象跑得比事实还快。生活中，如果你在考试前听到同学说老师好像要收作业，就立刻以为自己一定来不及。这可能是因为太紧张了。先问清楚老师真正的安排，再开始准备，就不会自己吓自己。如果你在群组里看到一句还没说清楚的话，就以为朋友一定是在责怪你，
也可以先问清楚，不要只看一半就慌张。如果晚上听到门外有脚步声，先看看是不是家人回来了，看清楚以后，心里就能安定下来。我们来学2句这个成语的用法。第一句，停电以后，大家本来就有点紧张，窗外一有风吹草动，邻居们就风声鹤唳，以为小偷来了。第二句，比赛前不要因为一个小错误就风声鹤唳，先把问题看清楚，再想下一步要怎么做。意思相近的说法可以说草木皆兵。这个说法我们在前面的第28集学过，也是形容人在惊慌时把普通的事物看成敌人。另一个相近的说法是杯弓蛇影。第12集也说过，因为心理疑虑，把原本平常的影子或事情误会成可怕的东西。相反的说法可以说处变不惊或镇定自若，都是遇到突然的事情时还能冷静思考，不慌不忙。夏布姐姐想跟小朋友说，保持警觉是好事，但警觉不等于一直害怕。先深呼吸，看清楚，问明白，再做决定，才能让勇敢和小心一起帮助我们。当你发现自己好像风声鹤唳的时候，可以问自己3个问题：我真的看见危险了吗？这个动静还有没有别的可能？我能不能先请大人一起看看？这样做不是笑自己胆小，而是学着把想象和事实分开，让心慢慢安定下来。小朋友，你有没有曾经把普通的声音或影子想成很可怕的事情？后来你怎么查清楚真相，让自己放心的呢？欢迎在下面留言告诉夏布姐姐哦。如果你喜欢这样温柔的成语故事，记得支持夏布姐姐，跟我一起听故事、学成语、懂道理。我是夏布姐姐，我们下次见。